的很好吃哎。还有一个以前吃那个卤毛肚的味道。静杰哥是在创业初期就捐了一台救护车出去。我先当个没有伞才会奔跑的孩子。我觉得生命就是要奉献跟付出，这样才会很有意义。Hello， 欢迎来到野路边，我是小野。我们现在人在苗栗的一间超人气的餐厅，它叫做蟾蜍素食。那这一间餐厅呢，其实是我们一直常常南来北往的时候会来吃的，因为它非常方便，它就在国道1号交流道旁边而已，真的很像下休息站的感觉。整个餐厅里面有30桌，那一桌大概都是可以坐10个人哦，所以它可以容纳大将近300人。婚宴啊，或是尾牙啊，基本上你就可以打电话来包场。那我们今天就点了一大桌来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就先从它这个大卷饼开始吃。哇，你一整口也太丑了吧！它这皮真的太有筋道了，然后因为它里面有夹了一片素肉，然后又有油条，又有小黄瓜，所以它的口感真的很丰富。再搭配它特制的甜面酱，所以其实咬起来你有点像在以前在吃那种北京烤鸭。不是北京烤鸭，是那种北平卷饼。北平烤鸭。然后它的那个油条啊，就是非常的酥脆，有点偏向老油条这样。为什么我们开车常常会点这个？因为它没有其他汤汤水水的，开车的时候肚子很饿，可以直接塞到嘴巴里面一口吃这样。那再来就是他们家的黑魔法炒饭，它菜单是写炒饭而已，你可以选择不要蛋的，这边都可以客制化，就是要蛋或不要蛋。我一入口有一个错觉，我会觉得好像有葱。对，为什么？但它用的是芹菜，跟我们平常在家里炒饭是一样的。我们会用那个炸过豆包酥，这里面还有金针菇，整口下去是非常鲜甜的。它里面的料是炒在一起，所以你每一口进去的口感都会有所不同。我觉得它有点像以前的肉丝炒饭里面的肉丝的口感在里面。然后因为锅气真的十足啊。只是比较可惜，这道就只有平日才吃得到。大家想要吃这道的话是平日限定的哦，要记得。真的好好吃哦。它的生菜虾松，这也是我们跟朋友来一定会点的其中一道菜。哇，你今天吃的好狼狈哦。它其实外观看起来很普通哦，但是那个味道跟香气在嘴巴真的是好棒。虾子是用蒟蒻，可是它的蒟蒻不是那种很脆的，它其实是有点 Q 弹的，会真的有点像虾子的那个口感。通常我们会觉得这道搭配生菜是不是说比较清爽，但它的味道其实是蛮够的。你搭配生菜的那个水分一起去吃啊，去咀嚼的话，它也算是一个开胃小点。宫岛臭豆腐，这也是我们必吃的。我想这一盘就可以配好几碗饭。它的辣度应该是小辣到中辣左右的辣度，但它是一个舒服的辣，它不会辣到你受不了。那外面裹的那个酱汁真的很适合搭配白饭一起吃。你咬下去之后，它臭豆腐的味道会慢慢的释放出来。喜欢吃臭豆腐的朋友，这道菜不能错过。真的。打抛猪。素肉很好吃哎。老实说，这间店啊，就我们觉得带荤食者来吃，不跟他讲说它是素食的，他可能不知道。因为像我们现在吃的这个打抛猪，我觉得它很像以前我们吃的一些猪肉丸，然后切碎的口感，不会像传统素肉一样一吃就非常的明显。其实我觉得已经有点像那个控肉的肉的那个地方，那个肉外面是脆的，搭配了一些像香茅啊、番茄啊、柠檬的味道，酸酸的味道帮你提出来。我想点白饭啊。川辣肚片，它是用猴头菇去切成的那种大片。还有一个以前吃那个卤毛肚的味道，它里面有点药膳的汤头。它药膳的味道其实蛮重的，真的好像毛肚哦。真的很好吃哎，因为我们一直以为猴头菇好像只能当鸡肉，但是它吃起来我觉得它更像毛肚哎。我们平常都会点麻婆豆腐，因为我们家麻婆豆腐真的很下饭。今天想说来点个不一样的，然后它里面有粉丝。为什么它泡这么久完全没有整个软烂掉了？我觉得它时间应该是有算一下，口感非常好，忍不住想要再吃第2碗。它这边停车也非常方便，餐厅外面就已经有一个区域，往前走一点点，然后有一个下坡下去，还有一个非常大的空间可以停车。停车就不用担心啦，就是一定会有位置停。就他们家的烙饼，他们家烙饼也是必点。小朋友真的会非常喜欢的烙饼，它额外会附上这个咖喱粉，他们自己调的咖喱粉。一个秘密是里面是有咖喱粉跟孜然粉，你就把它秘密讲出来了。但有些人会有点难去想象孜然粉跟咖喱粉搭在一起是什么味道。它整个冷酱都好好吃哦，而且外面不会油。他们家的面点真的是很值得点，很有嚼劲，很有嚼劲，然后很香。我觉得它已经可以变成代替电影的爆米花了。而且这粉很适合加在爆米花里面。我是说代替爆米花，就没有要吃爆米花了。再来我们要吃它的砂锅芋头，
我刚刚听到的时候以为是什么砂锅鱼头，我吓一跳。先喝汤，汤底基本上就是中药材的味道，蛮像佛跳墙的，它还是比较清爽一点。刚刚有交代说，如果你没有马上吃的话，就不用让它一直滚，不然这个芋头会化开。台湾在地的芋头是真的很好吃，你牙齿碰到的地方它就完全断开。它玉米笋也太甜了吧！哦，我第一次吃到这么甜的玉米笋哎。还有一些这种就是素肉丸子，其实真的有点像佛跳墙。这好吃哎！本身素肉是柴的，但是整口吃下去的话，你不会觉得是吃很柴的那种丸子，因为它里面加了一些冬粉碎。冬天吃都好舒服。最后要分享的就是他们家的必点甜点，叫做红豆砂锅饼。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吃红豆砂锅饼，露比他是不喜欢吃红豆的人，但他也会喜欢吃这个，真的很好吃啊！它的红豆馅非常的好吃，它这样干烙下去，它芝麻整个被烙到金黄色，所以很香。不喜欢红豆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很多红豆都是沙沙的，那口感我很不喜欢，但是它是绵密的，然后搭配外面的那个皮，真的太有嚼劲。这真的是必点的甜点，每次来我们都会点。刚好在苗栗有很多地方可以旅游，很多地方可以玩，来到这边离交流道又那么近。其实我们是大概去年12月、1月的时候第一次来这边吃饭，那时候就认识了这边的总经理，听了他跟我们分享了很多开始这间店的故事，让我们很感动。我也想把这些故事再分享给大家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去采访一下他。这就是我们蟾蜍的总经理，叫靖杰。大家好，听到靖杰哥的很多创业理念，让我们蛮感动的。靖杰哥分享一下，可能从创业理念开始。当初会选择在苗栗头屋交流道旁边这边开一个素食餐厅，第一个本身是苗栗人，然后第二个是吃素的朋友到外面旅游啊很不方便。头份交流道旁边有一个素食餐厅叫麦当劳，我就觉得其实我们素食也可以变成明显有个特色化，吃素的朋友一下交流道就可以来用餐，解决素食朋友在外的需求是想要做的一件事情。一下交流道你就会看到一个很大的蟾蜍餐厅到了，就很明显，经过苗栗就可以期待一份他们家的餐点。靖杰哥是在创业初期就捐了一台救护车出去。我想要推广的是说，不管是宗教素、环保素、爱护地球、爱护动物等等，都是那个爱。所以我想要把爱变成一个很重要的经营理念的元素，具象化。所以爱到底是什么？觉得说我必须要让它日常生活化，我要怎么付诸于实践？我就觉得，救护车是一个很能够验证传达爱这件事情。如果在生命受到威胁、胁迫的时候，他可能受伤，然后这台救护车上面写着蟾蜍号，生命可以得到帮助，我就觉得这蛮感动的一件事情。虽然在创业初期，大家会把资金预留着，我先当个没有伞才会奔跑的孩子，行善利他，能够帮助需要更多帮助的人。我的 slogan 就叫以爱出发，用心感受，相信世界会更美好。就跳脱这个餐桌上，这 slogan 好长啊，很长啊，我都很长啊。喂，放假很常骑我那台野狼嘛，就有 Cooper 的那台野狼哈。有一天在中央路上，救护车来，你就会自然的看照后镜，然后就想不会吧，是我们那一台吗？就看到你自己捐赠的救护车蟾蜍号这样跑过去，患者都会送到围攻医院，那个医院是我奶奶当初离世的一个医院。一方面是喜悦，一方面是很感动，一方面是觉得说奶奶在天之灵，看到我们为了这片土地啊，为苗栗这个地方做了这件事情，生命真的遇到危急的时候，有人得到帮助，我就把摩托车停在路旁边哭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生命就是要奉献跟付出，这样才会很有意义。听到这些就自己就已经开始，我觉得又回到当初第一年认识靖杰哥的时候的那种感动。那就谢谢靖杰哥今天的分享，谢谢。蟾蜍素食餐厅就分享到这边。有空来苗栗的话，真的可以过来吃个饭。喜欢这边的朋友就帮我们订阅好，开启小铃铛，不要忘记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和 IG 哦。拜拜。拜拜。